要跑啊！啊啊啊！哎 ，Jessica！ 啊啊！Fuck！ 啊！这没人。There's a father up above, and he's looking down in love. So be careful, little mouth, what you say. 我操！我操，兄弟！哎呀，这是，这是妈地下10000米啊！这是，还跳呢？哎呀，这大泥巴吗？准，贼准！哎呀妈呀！走错了。过来了，哎呀，姐姐，我认了，气死我了，妈的！看来走水路是没错的。这里真的好迷啊，电闸在哪儿？如果是关电闸，那么电闸在哪儿位置？我也发现那边有电，对吧 ？OK， 我有个绝佳的主意，就是跟着电线走就可以。电线走就可以了。哦，我真他妈机智。鸟儿去哪儿？怎么还有电啊？对呀、啊，还有一个，十八。在这里，绕不过去！哎呀，哎，谢谢！哎呦呦呦，疼！哎呦呦，姐！哎呀，妈的，疯了我！
再见了，死老娘们儿，再见了，再见，再见啊，朋友再见啊，老娘们再见，老娘们再见吧，再见吧，再见吧。这是没用的。我觉得这里应该有什么东西，不然不会凭空给你让出这么一条路，对吧？这个东西是干什么用的呢？还真没什么用。What did you do to her? You can't keep a secret from yourself. Yeah, 它有惯性。等他回来的时候，我再改变轨道。他会回来的。去吧，神奇宝贝！去吧，皮皮车！好。是。我他妈推了十分钟了，在这儿。出出力，没事啊。来来来来，我们走，去吧 ，Yeah baby。这还有路，对，你看，我就知道，这没路。好，又有血脚印了。啊，这边，操！有种感觉要到学校了。800英尺，咦，兄弟，换个电池。这么深。God doesn't love you, not like I do。妈的，还来！怎么这么多人追我呀？我招你们惹你了吧？你们山底洞人怎么这么不友好啊？快点哥，快点我的哥，快点我的哥，啊，追上来了！快点我的哥，我的哥，左右都行啊，快一点能不能？哎，别卡，快爬，快爬，我让。这边，这边，好，我这边，平衡性极强，我，哎，我操，我操，你不至于啊！走走走，好的好的。这都他妈是哪儿啊？梯子。说实话，我真想探索一下那个远的地方，但是算了吧，还是往上爬吧。
我真是瞎鸡巴烂走走上去的。好的，我操，上面这么多人，你们这是军事基地吗？为什么有这么多人啊？你们不就是个邪教吗？这什么教？泥巴教？我操！又来了。换个电池。罪证。好，以后留着以后看。这还挺亮。这怎么感觉像在玩原始杀戮的感觉？这是交配吗？这明显是交配呀！哎，我弟妹，哥，哎，晕了。等会儿给我吹什么？Generous of you, Blake. Help me make this right. 你们是在交配吗？ Prove your lust. 交配带我一个。Your father, the Christ we deserve. Watch. My God. My God. Lynn! Blake! Oh my God! Lynn! Help me! Lynn! 我看到Lynn了。林，林，等会儿我要看看这个交配的。你那小高高都没有，你是怼什么的？林，林，要不我也来一发吧？林。So much. No. Lin. No.你要干什么？你要干什么？跟你不会吧？哎，哈哈 ，I'm beating you. Get off. Get off me. 咦？哦哦 ，You have to tell me. Get off of me. Not unless you answer. No. Fine.Then you have to give up. If you say I win, I'll let you up. Okay. You have to say it. You win, okay? You're such a pushover, Blake. 我可以更弱一些的。牵手成功。我牵着你的手，你牵着我的手。杰西卡，你的胸太平了，就是一个飞机场，不过他的年纪也不大。这是什么？学校诱惑吗？看来我跟小时候跟杰西卡的关系不一般呐，是不是？哦，你要带我做什么 ？I don't know why you have to be so precious about it. Did Lynn ask you to ask me? Oh.他跟林认识。So, I don't know. Nerd, shut up. You are.
看来他跟杰西卡的关系非常的好。他们三人的关系应该都很好。I don't know. I just wanted to know. You're a nerd too. I know. 是吧？你要做点大人的事情吗？杰西卡，你要带我去哪儿啊？不是去教室吗？现在是几点？现在是几点？这个时间很关键，这个时间很重要。You think your parents are home yet? No.Usually not until after dinner. You think I could come over? Yeah, sure. Why? Why what? Like, why do you want to come over? I don't know. 9点，8点45分，不是九点，8点45分，10点多的时候会出事儿，因为时间那个刚开始来的时候看的时间是10点多。Don't you know, Jessica? 哎。Oh.Sorry, we... What are the two of you doing in here? I'm sorry, Father Loudermilk. 神父。We stayed after school for journal? 路德米尔神父。We were just leaving. Let's step back into class, please. Blake? You're not in trouble yet, Blake. You don't want to get in trouble, do you? Just stay with me. I want you two to tell me what you were doing in here.Were you misbehaving? 没有啊，只是他推倒我而已啊。Your parents? 这脸咋整啊？ Do I need to call your father again? 那谁打 ？No, please. I only want us to be friends. Nobody's in trouble yet. Does one of you think you can make this right? Jessica, Jessica, look at me. Will you pray with me? Will you help me make this right? Why don't you go along home, Blake? 神父，你要搞什么？ Go.Did I interrupt something between you two? It wasn't like that. Then what did you want? 我想要妹子。You know, shame is a gift from God to let you know right from wrong. And what you want is very wrong. Go home and pray. Stay. I want you to stay. Blake, please. This is awkward enough. Nothing's the matter, but I need you to leave us. Don't.Everything's okay. 为啥不留下我呀？为啥留妹子啊 ？Walk away. 好吧，他要我回家，马上到10点了。哇，这条路好长啊，感觉有点意思。这应该是男主角的回忆，他跟杰西卡很熟，他跟杰西卡很熟，为什么不来这儿看看呢？是不是？我还想复习一下。什么也听不见。也许我想多了。好的。这个楼道我记得，上面有大姨妈。为什么现在还有大姨妈？不对呀。我就这么要回家了吗？应该回去看看吧。Jessica! Jessica! 我来了！你说什么？你看这个神父就不是什么好人。我来了！你要对他干什么？有种，有本事冲我来！看就不是什么好人。
I don't know what you think you saw. Hey, 怎么回事？怎么到这儿了？没事，叶不和又砍人的，你们谁呀？原来是神父杀死了杰西卡。Go go， 这边。跑不动了，跑不动了，跑，歇会儿，歇会儿。哇，这什么地方？要是他吗？这可是地下800英尺啊！什么鬼地方啊？这是？看这条路是，有个死人，有一张纸，但是我捡不了。感觉这地方要塌了呀！怎么老地震呢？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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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 ！Fuck! Fuck! Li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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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怎么出来的？哎 ！Pregnant? How are you pregnant? I don't want to die here. I don't want our baby to die here. What the? I won't let them kill you.咱俩不是好久没见？We have to get out of here。妈，谁的？谁的呀，姐姐？你怎么怀的这么快就有了？孩子肯定不是我的。We're out. I got Jessica out. It was cold, but the snow had just started.We'll find a grown-up and we'll tell them what happened. We'll be okay. 当然是原谅他了，但这不是问题。问题是他怎么会？杰西卡，你佝偻出来了。哎，你这么看，你胸还挺大的。但这不是重点，孩子是谁的？他怎么在一晚上就要生了？应该跟着光走。什么剧情？这是什么鬼？哈，女人不是怀胎九月吗？这怎么怀胎9个小时啊？这什么药啊？这是吃的？这也太见效了。好吧，我们现在要带林逃出这个地方。哇，这太阳好大呀，而且这个风也很大。哦呦，呦呦呦呦 ，now。我也想知道 ，fuck 什么鬼 ？We have to find shelter. As far from this place as we can get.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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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Oh. 我夜视什么都看不见，没有离这越远越好。是什么东西？感觉这个世界都在崩塌呀！啊，这是有个桥，完了，错了。竟然带了个孕妇，这不是绝育村吗？怎么一下就把我老婆搞大了？是哪家的大夫这么厉害啊？才说这是绝育村来着，这分明就是怀孕村啊，9小时就怀孕。哎 ，Down here, we have to get inside before the baby comes. 啊，就要生了 ？You can't. We can't stay out here. Help me down, please, Blake. Okay. 好的 ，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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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okay, okay, okay.Be careful. Fuck! Fuck! Lin, you okay? I'm coming down. It hurts. I'm sorry. 你是不是故意的？你是不是故意的？男主是不是故意的？啊？男主是不是故意的 ？I need to lie down. 躺下，在这躺。Okay.
我就给你趴下来。I just. It's gonna be okay. Okay. 你要生了呀？不是吧 ？Shit! Come on! What? Come on! 我操！什么鬼？谁追上来了？我操！高姐，哎，这边，快跑快跑！这怎么会有高姐？怎么？高姐专搞小丁丁啊！这怎么走？这边，带着孕妇跑，孕妇跑这么快啊！666。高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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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话好说。你怎么自己躺下了？双腿劈叉，这什么鬼？男主还有这嗜好？啊！Fuck you！ 穿糖葫芦了呀！我想把这个绝育膏拿走，行不行？这一看就是一把神装，大家看里面还在镶嵌着什么钻石啊？这一看神装，绝育膏，断子绝孙膏，这也可以带走的。为什么不带走？万一后面还有什么 boss 呢？不是往这走啊？往回走吗？哎？妈的，走哪儿？啊，往前走。妈的，我真是个路痴，关键是看不清啊。我操，我都没看见，你怎么看见的？哎呦呦呦，怎么还地震了？什么鬼？什么鬼？什么都看不见，哦，我的妈！感觉那个是太阳吗？原来不是月亮吗？为什么太阳变得越来越大了呀？对 ，shit，shit，shit， 来 ，yeah， she's coming soon， 这就要生了呀？别去！我还没接过绳啊 ！There, the chapel. We can take shelter. 我造孩，那边有个教堂。造孩子，我的天！哦，先录个像，媳妇儿，别着急，别着急，媳妇儿，先录个像。好好好，我再看一下录像，别着急，媳妇儿。The world was on fire. The baby. 世界着火了，婴儿出生了。Impossible, child. Lynn said yes.Was like her little sister. I don't know what I'm supposed to do. None of this is my fault. 什么意思啊？好迷啊！而且老婆，你这个身上全是大泥巴。我这个，咱俩好几个月都没有了。这过程还可以啊，这结果我怎么搞啊？哎呀，没拼我！哎呦呦呦呦！哈利路亚！你冷，我热呀。怎么一个人都没有，连尸体都没有？ Jesus! Fuck! 哈利路亚！救救我吧！怎么办？这闪电咋不没劈着我俩？谁要什么 ？Come on, Lynn! We have to get inside. 好的，好的，进去。哦，教堂。哎，这个地方我来过，这不就是那个整死那俩男女那个地方吗？这哥们还在这儿呢。Oh shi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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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ou need to lie down.
I can't do this. You can. You can do this. Oh God. 妈的，坐到生育飞机有了，不但有了，还要生了。Just keep breathing. Feels like something's wrong. 这叫生啊！啊！我没见过生个媳妇儿。It hurts too much. 我知道啊。I know, baby. I know. But you can do this, okay? Just keep breathing. Oh, fuck. 哦，流血了。能不能低一点看 okay, 哦生出来了媳妇儿大出血生完肚子怎么还这么大林那什么都没有 Oh Jesus God 死了媳妇儿没了诞生一个生命失去一个生命啊我靠费了这么大发金金也没救了媳妇儿我靠这集太悲剧了吧孩子不知道是谁的关键是谁的妈呀So, Lin said you haven't even kissed her yet. What? Like in Beauty and the Beast? What? Oh, you mean drama. The play. We're saving for the, like, actual night. Uh-huh. We are. Okay. We, like, cheek kiss. 我觉得男主角以前喜欢杰西卡。Is she your girlfriend? 你看，杰西卡肯定喜欢男主。Or else? 老这样问。Or else what? 看，他特别在乎，杰西卡特别在乎男主和林的关系。所以说，杰西卡已经非常喜欢男主。老问他。That's the child, isn't it? My God. 不邪教教主吗 ？I've taken care of my children, but yours. 鸡巴。I am powerless again. The child's too strong already. You've murdered paradise. 鸡巴想干嘛？God has gone silent since the storm, the birth. Who will he have if he destroys us all? Who will he have left to punish? I killed my children, all of them, every last one. 原来他把那些小孩都杀了。There's no more perfect faith than that. And still.God is silent. Kill that child if you can. If you love anything at all, crush its skull under your heel. I know God doesn't hear dead men, but I expect he answers them. 你刚刚说什么？Steam 大出血，全平台全部九折，一折，鸡巴大出血了，什么鬼？怎么自杀了？说着说着，有你们这么聊天吗？聊着聊着自杀，有你们有这样媳妇吗？聊着聊着。媳妇儿，你穿裤衩了吗？媳妇儿。还真没穿，媳妇怎么不穿内裤啊？这鸡巴个特写 ，Steam 大减价。The priest dies. 他是牧师，不是教主。You were a child. Nobody could expect anything of you. None of this is my fault.
媳妇真的什么都没穿，这游戏做的非常的细啊，非常细节。好吧，我现在手上捧着一个不知道是谁的孩子，小孩非常的安详，我们只能往前走了。但是我感觉这个整个世界都不太对劲了呀。我们出来了，迎来了早晨，从来没有的早晨。这不是钉耶稣的十字架吗？就在这个山顶上，我记得有一个电影我看过，耶稣就会钉在这么一个位置上。我去，这是太阳吗？你确定不是火球吗？我还是有点懵。这就是刚开始的教堂，背景音乐是什么？哈利路亚吗？不是啊。上吊的妇人，背景音乐是如此祥和，但是周围的世界在崩塌，感觉这太阳不对劲儿呀，离我越来越近了呀。一个巨大的十字架，王座吗？这是一口井，也可以录。这里还可以录啊。She's gonna be okay. 她会没事的。You have her. 你得到了她。She'll get to grow up. 她会长大。She'll do everything. 她会所有什么？剩下所有的事。记录下这一切，哇，全是死人哎！这个地方这个场景有点像那个美国那个惨案啊，大家全自杀。这是王座吗？踏上王座是吗？踏上我的王座。然而并不是。时间倒退了，八点。What？ 应该是老师的办公室，怎么又回到学校了？Hey Blake. Jessica. Try to find me.杰西卡，为什么声音如此的祥和？嘿嘿嘿嘿嘿，我来了，嘿嘿，要跟我嘿嘿嘿吗？杰西卡，哎 ，Don't worry， 杰西卡 ，I'll never let you go. You never let me go.你不会让我走，我永远不会让你走。现在光已消失，救世主，请聆听我的祷告，祈求你注视着我，让我安然入睡。杰西卡已经死了呀，这句话是不是暗示着男主已经死了呢？ All I've been wrong today. Help me every day to be gentle, gentle, more like thee.解锁成就。通关了，通关了。桃十二，我通关了。果然我就说我今天要玩通关啊，但是我还是一脸懵逼。这个剧情我分析一下啊，因为之前我没有汉化，所以说不太了解前面的剧情是什么。如果有时间的话可能再玩一遍，但是以我在后面了解的剧情呢，桃十二主要讲的是一对夫妻，是记者来到了一个村庄，然后这个村庄呢发生了一些惨案，他来调查，然后结果他们就掉在这儿了。他发现这边是个邪教，那么这个邪教好像跟这个耶稣什么有点关系啊，跟这个宗教有点浓厚的关系。
然后好像是就是那个最后出来那个牧师，挺胖的，跟鸡胖那个牧师说有这么一个时间段会诞生一个孩子，然后这个孩子是不是耶稣还是恶魔也不知道，反正他就为了阻止这个孩子出生，他把全村孩子全杀了。你会发现整个村里没有任何孩子，什么孩子没有。然后结果这个男主和女主就掉在了这个村里，但是男主说了很久没跟那个林那啥了，所以说这孩子也不是他的，但是林就怀孕了。然后好像有两波组织，一波组织是专门就是不想让小孩出生，然后另一波组织呢就是涂着泥巴那个脸，然后总是在那啪啪啪，你发现没，在山谷山底洞人总啪啪啪。然后这个那个女的追我，拿火把追我那个女的，她就把林抓到了，抓到了之后这个林就怀孕了，啊，就怀孕了，就马上要生了，一晚上怀胎9小时。然后男主就把林救出来了，救出来之后林就生出了孩子。然后牧师说一切都太晚了，如果你还什么怎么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反正就是说你要是这孩子太强了我杀不了，如果你还觉得能挽救这个世界你就把孩子杀了。这孩子出生肯定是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人，他可能是诞生的新王啊，下一步可能是会传火这孩子。然后这个杰西卡这个故事线我就有点懵，我不知道这个故事跟杰西卡有什么关系。当时我知道杰西卡林和男主他们之间三个人是认识的，但是刚开头的时候男主做梦说那个林跟他说你在喊杰西卡的名字，杰西卡是谁，然后林并不认识杰西卡。所以说男主在学校的那段时间其实都是男主的幻觉。然后那个千手观音就是那个变态的那个神父，就是脸上有那个胎记那个神父，他就是千手观音。然后林是上吊死的，上吊死的话刚开头暗示的那个林是上吊死，然后有那个千手观音把他搂上去。然后这里面有个剧情讲解的是那个神父变态神父把男主撵走了，撵走了之后那个杰西卡就开始跑，然后那个神父去追他的时候，然后再一开门就看杰西卡这脖子红了，好像摔断了，脖子摔断了。我觉得林不是上吊自杀，而是神父的跟神父的一场意外死，有可能这神父是个变态，然后神父就为了掩饰这一切把杰西卡再吊死，有可能是这样。但是这个整个剧情我还是有点懵啊，不太了解，也许需要打二周目才能知道具体的情况是什么。这是我录过的所有的这些收集的东西啊，但是这些文章都不全，如果想把这个整个的故事剧情贯穿的话，要么就去找官方的解释，要么就是自己去挖掘。这些收集的纸还没有收集齐，一共应该是有18章，也许估计懂基督教的人可能知道这个具体是什么意思，但是我确实有点懵，还是有点懵，或许等待后期的 DLC 可能解释一下整个这个故事到底是什么意思。反正这个挺悲剧的，然后最后的结局也挺迷的。可以肯定的是男主应该是死了，最后因为他跟死去的杰西卡一起祷告嘛，我不会让你走的嘛。其实杰西卡就喜欢男主，我觉得如果杰西卡没死的话他跟男主结婚应该是。好吧，那么感谢大家收看折腾娃为您带来的逃生二实况。如果你们也喜欢我的视频作品的话，麻烦这个投硬币点个关注。如果大家还有什么好玩的游戏，可以在我的视频下评论推荐给我。下一个游戏再见，大家拜拜。这到泥巴吗？